原住民耆老用洪亮的歌声为8月1号原住民族日世新大学揭开瞭望台仪式传递祝福。瞭望台是部落护卫家园相当重要的建筑，建置在校园内，期盼借由友善校园意向提升青年世代认同多元文化。我觉得现在很多大学都 很用心，就是愿意把原住民的文化，不管是建筑或者是这些我们的一些传统文化都纳入到学校里面做重要的设施，像这个是打样的瞭望台嘛，那我相信我们的文化建筑还有我们文化内涵带到学校的时候呢，我们的大学生呢才会有机会逐步认识我们的一些重要的文化资产，这是很重要的一个事物。是因为我们有一个原住民的专区，这个专区我们原住民的同学，我们辟了一个在这个建筑旁边的一个专区。这个专区呢，是我们校长就告诉我说，这个地方非常适合让我们原住民族的同学们的活动的地方。所以呢，有一个活动的地方，当然应该有个瞭望台。那这个瞭望台终于成立了。那因为成立的关系，所以因此呢，我们就要需要找一个日子。刚好今天是8月1号，非常非常特别的有意义的一天。我们希望未来我对自我期许，我们会这个培养更多的原住民的同学，来让我们在各个不同的这个社会的角落里面扮演更重要的这个角色。这座泰雅族传统瞭望台是来自宜兰县大同乡乐水部落的耆老带领世新学生们搭建而成，透过建造过程了解原住民族的生活，也凝聚在校原住民学生的认同与自信。记者温俊台北报道。